Hello， 同学们，这是一个老铁啊，让我给他找一台 XS Max 啊，经济实惠便宜的啊。然后我在市场挑了一台 XS Max 国行 256G 的外包的啊，然后这个价格的话是便宜的，3000多啊，多一点点啊，3200啊。然后外爆了啊，然后咱们帮老铁更换一个外屏，老铁要求给他换上一个外屏，其实不换屏也可以用，老铁说看得比较难受，换一下外屏就可以了。先验一下机器，让老铁们看一下，好吧？那已经连接电脑了，可以看到，看一下电脑要求啊，国行的，哎，老铁们看一下，连接成功啊，电池还有80%啊，89%啊，相当于90%啊，电池充了700多次电，703次啊，验机报告看一下，啊，非常漂亮啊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开始帮老铁安排外屏。全程我就不说话了，开始直接操作。螺丝取下，取下螺丝，重要的地方我会强调一下。然后先加热一下机器，因为是原装机，没有拆过，比较硬，它的原装胶，加热一下就可以了。OK， 拿起一个刀片啊，把这个屏幕给它撬开。你们可以看到啊，非常紧啊，一次都没有拆过。然后将手机给它划开啊，特别紧，紧棒棒。你们仔细看我的指甲啊，像一个小刀啊，就这么立，每天拆啊，每天拆，拆的指甲都长不起来了。OK， 这步将手机打开，可以看到非常板正啊，没毛病。开始卸下螺丝，卸下螺丝，取下保护罩，拿下铁板，然后将手机关机，取下排线，木抠下。OK， 完美取下，其他配件放一边，取下听筒排线，取下听筒排线。然后这块 Mark 的屏幕现在大概需要 1Q 多，咱们现在废话不多说，开始给它加热，取下外屏。OK， 咱们这一步拿到机器上面，开始给它加热。加热的当中，咱们打点酒精，然后将这个支架给它泡一下。这边是一样的，给它打点酒精。拿出专用的支架剪，这个支架给它绞断，取下支架。入一个卡片，将这里的胶给它融化一下，取下支架，清理一下支架残胶。OK， 支架已经完美的去下来了，咱们这一步开始做个分离。然后拆支架的时候，这里的触摸啊，我看到掉了一丢丢。然后测试了一下触摸，上半部不灵了。咱们这边开始压 TP 吧，因为这个地方烂的比较严重，然后只能压 TP 了。开始操作。OK， 0.35的钢丝开始走起来。就我一个人拍作品，就不让老铁们看如何分离了。OK， 分离成功。然后这个就是内屏显示屏，然后这个就是外屏，然后这个地方的 TP 烂掉了，然后就直接换触摸就好了。然后这一步来清洗一下内屏残胶。残胶已经清理完毕，咱们这一步来清洗一下内屏残胶，动作要快，姿势要帅。OK， 测试了一下啊，没有问题。咱们这一步直接开始压上触摸就好了。拿出新的 TP 开始安装。OK， 咱们这一步开始定位，给它贴合，上面给它对整齐。OK， 定位成功，开始出泡，放入机器，把门给它关上，自动走起。OK， 正在贴合。OK， 咱们拿出来看一下效果如何。啊，非常完美，开始出泡，放入出泡机，把门给它关上，自动走起。3分钟看结果。OK， 咱们来放弃看一下，点小小的激动，打开屏幕来看一下如何。拿出咱们的小屏幕。OK 啊，非常美，一点气泡都没有。OK， 这一步咱们来焊接一下 TP， 对整齐。OK， 焊接成功，咱们来测试一下，先给它归位，电池给它扣上，咱们来给它开机看一下效果如何。OK， 完美亮屏，等待进入系统。OK 啊，非常美啊，测试触摸完毕啊，没毛病啊，完美，已经完美搞定。接下来的视频就不让老铁们看了，然后由于我一个人比较忙，剩下的步骤就是说把手机装好就行了。然后感谢老铁们收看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